性感爆乳嫩模组合 82，两名成员包括 Amy 及拥有 F 罩杯 Ellie， 早前分别被传卷入不道德交易，更有指分别以15000和50000成交，如果两个一起的话价格就更高。两人8月23日出席香港电脑展活动时，虽然乖乖的没有在衣不蔽体，但是事业线和胸罩一起露。哎呀，是假的，是假的，气死我了！什么15000、50000稍微什么我也不知道哎，我怎么想发誓，我没有做过。如果做的话，什么就变成 Vienna 那么丑。82口中所说的 Vienna 是曾经名震香港网络讨论区的名角，他曾经在成人节目中示范叫床声，又经常因为言论出位而得罪人。虽然他与 82现在都属于同一经纪公司，但是与对方的关系就相当恶劣，更试过曾经送过一副写着倒过来的靓字送给 82， 摆明像 82长得丑。对此 82也不甘示弱，他太不是很高，到我这里啊，然后上次还弄一个倒的量子给我们。其实我会送他一双鞋子，高跟鞋给他，就高一点就漂亮了。对，也不漂亮，也要整容。算了，就是漂亮。漂亮的。我们面对 82的攻击，从来都不是省油的灯的 Vienna， 反向驾轻就熟。他送矮子俾我，其实我都好开心嘅，因为矮嘅女仔啦，越细粒嘅女仔其实越多人中意嘅。我相信我好快嫁得出嘅啦，佢哋慢慢挨啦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，香港报道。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搜狐视频，我是机兵女莎莎鱼。